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怡园，欢迎回来怡园的实况频道。你们有看过我之前做的麦克风隔音吧？这次呢，我打算做一个加强版，这个是我的麦克风，平时在用的麦克风。之前做的隔音呢，其实是有一点隔音，但是它不是说很全面的隔音，有一些部分它还是会录到进去，所以我买了一堆隔音海绵来试试看，如果做这个隔音的话呢，会不会有比较好的效果？毕竟之前做的瑜伽垫呢，它的表面是滑面的嘛，所以我用这个隔音海绵，它的表面呢比较多凹凸的部分，然后会增加摩擦力，就会导致到你那个声音呢会录得比较好听一点，然后你也不会太容易接收到外面的声音。我每个隔音海绵都是5公分厚的，所以我这边会叠成3层，一边3层，就是这里总共有15公分。所以会比起之前的隔音会厚很多，但是隔音效果应该会比之前的还要好很多吧。但是这个隔音我也不需要做的太大，所以我的宽度呢，我只是减15公分出来而已，就是跟我之前用的瑜伽隔音是差不多的尺寸。如果隔音效果不如预期的话呢，可能会增加它的宽度啦，这边我就会把它们结合在一起，这样出来的隔音效果呢会更好。连接好之后，我们会去做测试，看一下哪一个比较好，旧版的比较好呢，还是新版的隔音海绵会比较好。其实我刚刚录的声音呢，全部都是用新的隔音海绵录的声音，你们听得出有什么差别吗？现在我是用之前做的瑜伽垫做的隔音，你们听到那个差别了吗？其实我自己录音也是有听到自己的差别。如果我用隔音海绵的话，我是听不到自己的声音的。如果我用瑜伽垫的话呢，稍微听到自己的声音会比较大一点。我总结来说一下吧，其实这个隔音海绵录出来的声音呢，不会说太尖，如果是用瑜伽垫的话，会比较尖一点。现在的声音其实冷气在启动了，你们有听到声音吗？就哒哒哒哒哒哒哒。我每次录音的时候呢，一听到这个声音，我就要暂停录音。因为这个冷气的声音真的很烦了，每次我要录音的时候，录重点的时候就哒哒哒哒哒，我很讨厌听到这样子的声音。所以总结来说一下吧，这个改进呢是有一点点不一样啊，对我来讲是有一点不一样。但是实际上，如果你要变化太大的话呢，你还是需要把整间房间贴满隔音海绵，会比较多的差别。但是如果你们有哪一些观众呢是对隔音比较了解的话呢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一些意见啦。因为我这个做呢，我觉得不是做得很好，但是至少有进步啦。虽然我的拍摄环境真的不太好，就是我只有一个房间，然后也没有很好的录音设备，又有很多嘈杂声，就算内容不太好看，但是至少我要保证我的影片质量是可以的，声音方面没有问题，画面方面没有问题。这个收集4个就可以加长你的命，你的命会比较长。再收集做4个，我看错了，所以总共是要收5个。还有你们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你们比较喜欢哪个版本呢？隔音海绵版本的呢，还是瑜伽垫版本呢会比较好？所以今天影片暂时拍到这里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，把小铃铛给打开，就可以收到第一时间的新消息哦。